给你看个东西。在哪儿买的？还挺好看。我回来的时候在大街上看到的，专门给小二买的。哟，儿子，你看，喜欢吗？你这狗爹还不算太抠，还给你买东西，为娘给你收下了。有你的。我就不要了吧，我神经病啊！我一个大姑娘带这个出去，狗带的出去，我卖艺的。不是狗链儿，是这个香露。他们说女孩子都喜欢的，我也不懂。你收着吧，这可是我第一次送你的礼物啊，也是第一次送给女孩礼物。这香露贵不贵我不知道，但是瓶子肯定挺贵的。我不要，为什么呀？太贵重了，我到时候还礼的时候我还不起。我没让你还。你有目的，我不想欠你。不要是吧？不要我扔了啊！哎，你干嘛？那么贵的东西说扔就扔了，会不会过日子啊？谁让你不要？你扔哪儿了？收着吧。白给的，白给的谁不要啊？我跟你讲，我不会还的。香露再稀有，也不及你珍贵。小二，快跟妈走。